For the first time in ages, I wake up and don't hate it. I guess I found some peace. Through the day to the evening, without shouting and screaming, something new to me. Alone without being lonely. Hello， 大家，又是我到北海道啦！而且这几天北海道暴雪，能准时起飞和降落，真是太幸运啦！一定要订一个离地铁站近的酒店，因为冬天过来这个事儿是非常常见的。到了，哎呦，太好，这个酒店比较近。我给你们看一下我的书包，我的书包坏了，而且坏的非常诡异，2次坏的都非常不经意。一次是在洗手间的时候，我要把它挂在那个挂钩上，它就这样了，而且也不是什么挂钩比较尖锐，应该就是年久失修，这个书包它就啪，我的包就掉在地上。然后今天我下飞机，好像还是上地铁，一个转身要背包，然后这就断了啊，这就断了，所以我就是一直单肩把它背回来。不过我也很怕它又坏，所以我决定把这包扔了，就留在这儿吧。包在韩国买的，就扔在日本，就这样。北海道这个样子，属实让我想起了我的东北老家。从这里开始，我将解锁北海道的3天批人之旅，因为我已经出来玩8天了，这个年纪有点累呀。ではないですね。はい、そもそもね、今日本当に男性女性どちら？札幌的酱油拉面，推荐你一定要试一试札幌拉面。总体来说，比日本其他地方好吃出几个档次。这个雪地靴在唐吉诃德买的只要300块钱，300多一点。然后呢，它有一个特别之处，雪地靴的上面啊，无论它是这种设计还是其他设计，防滑功能不是特别强，但是它下面的这个是一个很有意思的机关，这样把它开开，然后这个时候是有钢爪的，它就会走在雪上啊，那种滑的路面稍微会防滑一点。然后如果进入到室内或者是说不太滑的地方，得把它这样搬回去，这样的话走路起来就更顺畅一些。但是所以它就相当于有2种模式，我觉得还可以，挺实用的。忘记说了，这个连锁酒店，因为我在名古屋住过，然后它这个枕头很有特色，它是有一个使用方法，这边摸上去是软的，就是那种羽绒啊，那种软软的枕头，然后这边是硬的，有点像里面是那种荞麦粒儿一样的。然后它有4种弄法，如果是想要软的枕头，就是你可以这样躺，就是一个软枕头。然后如果是硬的，可能是这样放，对，这样放，这样放，就是一个硬枕头。然后如果你想要高枕头，就是把这个东西它可以折进去，折进去，然后能折出来一个坡度。这个从侧面看是这样的，就是它把那个荞麦的部分卷成了一个弧形，然后掖进去，就变成了一个高枕头。然后还有一个就是低枕头，低枕头呢就是你可以只睡这个硬的，只睡这个软的，它就是低枕头。所以我觉得这枕头的设计挺有巧思的，我甚至想买一个这样的枕头。一片厚厚的雪地对于你来说是什么呢？对于我来说，札幌今天的中岛公园让我突然回忆起小时候的那个儿童乐园，雪和回忆都停留在那儿。对的，好好玩啊！
好久都没有踩在这么厚的雪里面了，我觉得我会陷下去，不行，我不能走了，哎，我还走这边，哎呦，我堆了一个雪球，看，很大一个。景色还可以哦，这个东西惊艳到我了。这个里面东西很大，就是它比菜单上看起来要大。然后你再看看这个，这是虹吸咖啡，我之前没有喝过这种。这家三明治超好吃，四边很脆，中间馅料很饱满。虹吸咖啡并不常见，很凸显咖啡的风味。有趣的事情又发生了，我做反了，我做反了一站，白花了200日元。我小的时候还以为是因为家里那边是重工业城市，下雪天才比较埋汰，比较脏，没想到北海道也很脏。我遇到一只大乌鸦，这是乌鸦吗？你叫一声，你叫一声。这车上面落了这么多雪，你应该看出来了。我今天的行程就是在札幌逛街 ，City Walk 一下。我在李小璐商店街找到了复古风格的 Vintage 商店，还有扭蛋店，还有唐吉诃德。这里就会让我这样的人迷失，我的钱就开始不知去向。北海道差不多4点钟就快黑天了，建议你赶紧去觅食，否则好吃的店都要排队了。这里的海鲜饭非常新鲜，我还点了一杯北海道限定的西张蜜瓜寿尔，这是我喝过最好喝的寿尔。哎呀，你在干什么？散步的功夫还看到卖宠物的小店，跟我一起看看日本的小狗是什么价格吧。哦，吃卖的，13万这个咬东西，这个咬东西。冰淇淋脑袋请注意，这个札幌农学校的冰淇淋是我吃过最好吃的冰淇淋，你对比几家就知道了。第二天，我坐上了去小樽的海边列车。去小樽水族馆看企鹅是非常方便的，这里有很多奇奇怪怪的鱼类，并且位置靠海边，在周边拍照也非常出片。好大的鱼哦，好特别啊！小企鹅每天表演3场，每场表演2次，请看我的视频，找个好位置哦。这个雪有多厚？这是小樽。我想找个咖啡店，咦，这是什么？好像是什么 beer 的酿造水。可以啊。水麦芽酵母，这上面的冰溜子。有幸可以看到拖拉机除雪，来看一看，哇，好
多雪啊！运到车上啊，这车就拉一片雪走了。其实从小樽站步行就能去到一些主要景点，只是要非常小心，这里的雪更加厚，比札幌滑多了。We will be stopping at Eine, Kotoni, Sapporo, Shin Sapporo, Kita Hiroshima, Eniwa, Chitose, Minami Chitose, and the new Chitose Airport Terminal. 我下午回酒店大睡了一觉，醒来就黑天了。不过等待我的还有札幌早岩山的夜景。推荐你去之前先看下它的网站，确保天气和观测情况良好，这样你能像我一样收获一片北海道的银河。相信我，视频拍不出它璀璨的1/10，即便我习惯了上海的繁华夜景，这里也让我感到惊叹。坐札幌电铁往返早岩山是挺方便的，然后我就晃悠晃悠去吃一换拉面。我大概8点到的，排了1个小时，我外面站了30分钟，里面坐了30分钟，仔仔细细的研究了一下点评上的留言。你可以给店员看下少放点盐的日语，这样可以让你第一次就能品尝到适合中国人口味的虾汤味增拉面。北海道比较有名的吗？这雪太大了吧，大到就一直往我脸上飞。可是这个方向，这是北海道大学附近。哎，来了3天，下了2天雪。好了，这就是我要寄的明信片，看一下这个行不行？哦，应该是可以的。Good， 拜拜。这家的环境很印度，我要给你们看看。谁说分量不大的？分量很大。我把汤咖喱和北海道大学安排在最后一天。北海道的汤咖喱感觉是融合了印度和日本2个地方的特色而成。你想一下，大雪天吃一碗热乎乎的羊肉汤咖喱，它怎么能不好吃？不过我没想到蔬菜和咖喱汁反而融合得更好，让人回味无穷。我这边买一些酱油，感觉王乃石应该喜欢吃这个。北海道大学的门口，但应该不是正门，应该可以随便进吧。等会儿进去看看。看，有很多很多的树，我看不出来这是什么树，反正是冬天的树。然后还挺多人在这玩的。来打卡日本的北大。北海道大学，它的占地面积和含雪量真是让人羡慕。建校150年吗？哇，这是乌鸦吗？哎，太吵了。
我本来还想说找一块雪地，然后在那里打滚儿，但是这个雪呢，它非常的深，就以至于我觉得我如果躺进去，我可能就出不来了，我就算了吧。这雪比我想象的要大得多，在东北我都很少能见到这么大的雪。再次表扬我的雪地靴，它还没有让我滑倒。法学院到了，这还有这么多自行车哎，这还能拿出来吗？我觉得这个很可爱。哎，让它掉下来，那我能扒拉两下吧。嘿嘿。实在是觉得太好吃了，于是我就再买一个。这个太好吃了，不甜又很滑。我看到一本神奇的书，这里面有北海道的所有的温泉以及他们的照片、位置、样子，太棒了！这边有一个站名叫新冠吗？我买了一个3种口味的牛奶，你可以喝到什么鱼野牧场的、美瑛牧场和这个什么地方的，反正试喝。这个3号蛮甜的。那么试验还蛮好玩的。很明显嘛。第二个是不甜，但是很厚糊嘴。可以啊，我正好现在很渴，一口闷。第3个。这个鱼野牧场的很清新的味道，甜甜，但是它的 body 浓厚度不如第2个，非常棒。我最喜欢第1个，其次第3个，然后是第2个。一定不要忘记多留点时间给札幌机场哦，这里几乎可以买到所有北海道知名的伴手礼。还有一些市区美食的分店也设在这里，可以的。所以，我今天第2个冰淇淋，2天第4个冰淇淋可以。好吃好吃。北海道的休闲之旅圆满结束，下期东京见啦！